大家好，我是周老师。现在夏天天气炎热，很多人进入了一种又湿又懒的状态，人因湿而懒，懒到连走路都不想走了，下班就想躺在沙发上玩手机一动不动。在这么湿热的夏季，给大家分享一个打通关的动作，拍打蜂窝。这个动作可以固肾健脾胃，疏通三焦经和膀胱经，所以现在大家坚持做这个动作，帮助通调湿热，赶走湿气。下面我给大家演示。首先我们先找到蜂窝的位置，这是膝盖，膝盖后面这个窝就是蜂窝。找到位置，要我们就力度适中的拍打，每次左右各拍打5到10分钟，一天两次。我们这样拍打蜂窝，可以拍打到肾经、膀胱经，还有委中穴、曲泉穴等。我们的肾、膀胱处下焦，委中穴、曲泉穴又具有沟通肝肾的作用，所以这样拍打蜂窝对身体养生是非常好的。特别是夏天容易全身困倦、萎靡不振的朋友，一定要做这个动作，坚持拍打，赶走又湿又懒的状态。另外还有些朋友容易腰酸背痛，腰肾不好的做这个动作也有极强的壮腰效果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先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支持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周老师。中医里有个词叫做消谷散饥，说的就是吃得很多可很快又饿了，而且吃了这么多也胖不起来，这大多数是胃火大而脾气弱引起的。对于胃火大很能吃却不长肉的人，要清降胃火，同时还要补益脾气，主要有以下几点。第一，要及时补充水分。胃火大的人胃阴脾阴受损很大，所以要及时补充水分，保持体液阴液平衡。柠檬水具有滋阴的效果，胃火大的朋友常常喝柠檬水不错。第二，要保证充足的睡眠，睡不好的人容易上火，也容易激发胃上火。最后分享一个食疗方，对降胃火很有帮助。我们的胃那饮食胃火大吃得多，所以就要清降胃火，注意脾气。今天分享的食疗方就是芦根粥。材料：新鲜芦根150克，竹芦15克，粳米50克。先把芦根洗干净切断，与竹芦入锅加水同煮，取水备用。然后把粳米洗干净，与煮好的芦根水一起煮粥即可。这款芦根粥具有清热厨房生津的作用，既养胃又能清降胃火，去邪而又不伤正。好，今天的内容就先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支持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周老师。很多人容易无精打采，好像对什么事都没什么兴趣。从传统养生的角度来说，人一旦气虚，就容易导致上述的情况。气虚一般分为心气虚、脾气虚、肺气虚以及肾气虚。心气虚常出现在用脑过度的人，有心悸、气短以及身体疲惫的表现。脾气虚多出现在经常吃一些辛辣、生冷以及油腻食物的人群身上。脾气虚的人
感觉食欲下降，疲倦乏力，身体莫名消瘦，面色枯黄，还有些人会胃胀、胃酸、肺气虚，多有气短、易出汗、易感冒等表现。肾气虚弱，多表现为腰酸、浑身乏力、手脚冰冷等表现。向大家分享四个原穴，对四个虚非常有作用。一、心气虚找大陵穴。大陵穴这样讲，大陵穴在腕掌横纹的中点，就在这里。二、脾气虚找太白。太白穴这样讲，太白穴在足大指本节后下方赤白入际凹陷处，就在这里。三、肺气虚找太渊穴。太渊穴这样讲，太渊穴在腕掌侧横纹桡侧桡动脉搏动处，就在这里。四、肾气虚找太溪穴。太溪穴这样讲，太溪穴在脚的内侧内踝尖与脚跟肌腱连线的中点，就在这里。找到以上穴位，我们可以采用点按的手法。现在我以点按太溪穴为例，我们用拇指指腹稍稍用力的压住穴位，然后旋转点油，保持适度的压力。左右穴各点油5到10分钟，做完一边再做另外一边。会艾灸的朋友点按完毕，可以艾灸相应的穴位10分钟，效果会更好。好，今天的内容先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周老师。今天我们说说肾，大家都知道肾是代谢水液的，如果肾的代谢功能失常，最明显的一个表现就是水肿，还会伴有小便不畅等等，这是体内水液泛滥成灾的一种表现。如果出现了这些情况，还不能及时对身体的这些水液进行调节排出的话，就容易形成痰湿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玉米须汤，玉米须味甘性平，归膀胱、肝、胆经，有清湿热、理肝胆、利尿消肿的作用。制作方法：玉米须100克，将玉米须清洗干净后放入砂锅中，加入3碗水煮40分钟，取汁饮用。这款玉米须汤口感很好，甜丝丝的，不仅对身体有益，还经济实惠，常常喝能通利膀胱，畅通小便，去痰湿。痰湿的人都肥胖，痰湿重的人常喝玉米须汤，对减肥瘦身也有很好的帮助。好，今天的内容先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支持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周老师。很多人晚上睡觉会尿频尿急，频频的起床解手，严重影响睡眠的质量，第二天起床没精神。下面分享一个动作，温煦我们的肾阳，让你肾气充足，一觉睡到大天亮。这个动作就是手掌贴腰，临睡前我们采用仰卧的睡姿，将双掌的掌心紧贴在腰部的双肾上，5到10分钟后，热感会慢慢传遍全身，温煦我们的身体。这是因为我们双手的劳宫穴紧贴腰部时，掌心的热量可以温煦肾脏，将肾脏内虚寒之气驱赶出来。无论是晚上还是白天，只要你躺在床上，坚持用双手的掌心紧贴2肾半小时，便可以温煦肾阳，提养肾气，让你每一天都肾气满满，精神百倍。好，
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支持，谢谢大家。